斗地倒一顶啊草咧啊起起，迄个干装看装的姑娘哦。 看起来青春啊的年纪啊，爱了古水又搁伫人爱。一对乌目睭我认认啊，对我使目钱啊，予我心绵绵。想要来问伊啊，倒位去啊，为了啥代志？ 呀，啥代志？走出了家门，离开了田庄，想要来去繁华的城市。哦，香哦！爱坐高铁哦，要找着阮的好情人啊，怎样这久拢无回乡里？可能是袂记的款啦，袂记得伤久啊啦。 问着伊到底为怎样啊？一去两三年啊，无想回乡里。真无意思呢，敢来对意思无共款呢？较想影，敢是来变心爱别人啊？将阮放袂记啊，放袂记。小姑娘，你到城里干什么呢？我到城里找情郎啊。 找情郎何必到城里找呢？不到城里到哪里找呢？哎呦，我的大姑娘啊，那我就做你的情郎好了。啊，你较早困的靠边较无放哦。何必去城市做你的情郎？落去城市叫阮要怎样？ 你的情拢在你身边啊，若有情人在我的身边，我是会真心对待你啊。原来你是想要做我的情人，咱两人结做好伴侣啊，赶紧回乡里呀，回乡里。